Hello， 我们今天吃潮式火鸡面，还拍了这个鬼椒面，给它搞里头。哇，好好吃！好辣，真的好香。是便利店美食，哇，好丰盛啊！先来个串串。关东煮。
我昨天晚上没忍住尝了几个，就是我放的是魔鬼辣，所以给我辣的，看一下，看，哇，看，老香啊！这个菜再加点调料的话，就是瓦味的味道。它最重要的就是这个东西了。我放了好多魔鬼辣，可以提前在晚上面谈。你们的话就是，忍不住再展示一下，一丢丢鸡爪的那个腥味都没有，就特别香，就连里面的肉都入味儿的感觉，因为腌了一个晚上。好辣，我放的全是魔鬼辣。但就这样子一边吃一边追剧，真的巨爽。我今天就不把它全部吃完，最重要的就是教你们怎么做啊，因为我要留着慢慢的啃。真的好好吃，一模一样，没有一点点差别，可能有点差别的就是我这个特别辣。这种鸡爪就是做出来特别磨牙，嘴巴有时候经常闲得无聊的时候，哎，啃一个啃一个。我昨天啃了一个之后，没忍住啃了好多，因为我弄了一大盆，半夜嘴巴无聊的时候可以啃点，少啃点啊。虽然好吃，但是鸡爪的热量还挺高的。这个蕨菜根的话是可以吃的啊。鸡爪上面全部都是，这是哪个天才想出来的？放一个甄嬛传，啃着小鸡爪，这小日子滋润，巴适的很。再来一个，我特别喜欢吃这一段，这一段的话好多筋。今天不是沉浸式吃啊，因为我吃不完那么多，我要留着慢慢慢慢吃。里面筋，好啦。眼泪要出来了。